欢你，偏偏选他，因为他跟其他男人不一样，不一样是鬼啊！哎呦，怎么？哇，人吓人会吓死人的。今天到底怎么啦？为什么事业变得这么好？原来是你搞的鬼啊！你不是叫我帮你做 marketing？ 亏了钱你早点告诉我。爸，是你坚持要做促销的，所以你猪是吗？啊，现在不是普通亏钱了，是血本无归啊！新加坡小贩中心就是这个水平。谁说的？我绝不允许任何人看不起我们新加坡美食。我老刘第一个接受挑战。我们也要参加，我也要参加。I also want to join。我们的摊位叫好辣，是因为有我爸的辣椒秘方。可是自从他去世之后，那个秘方就失传。你明白吗？我不要前五名，我要第一名。我们好辣也要参赛。报名截止了，我觉得他们没有参赛资格。那你们为什么要帮我们？反正我想到再告诉你吧。好，拜拜。是我吃过最好吃的辣椒螃蟹，那是因为你们还没有试过我老刘煮炒的辣椒螃蟹。只要有心，都可以用最简单的食材发挥到极致，那才是精髓所在。其实最美味的就在身边最不起眼的地方，只有当失去了，才会想念的味道。真的有眼屎哦。什么？你知道？不知道。不管你想知道什么，我都会跟你们讲我不知道什么。你在说什么？我没说什么。